谢谢用户的荧光棒。去一杯天上的水，照着明月，人世间晃呀晃，爱恨不过是一瞬间，红尘里飘摇。去一杯天上的水，照了明月，人世间晃呀晃，爱恨重复过千百遍，红尘里飘摇。今天几点下？今天估计播不了太久，因为我今天刚拔牙齿，嘴痛。拔了一颗，去一杯天上的水，照了明月，人世间晃呀晃，爱恨重复过千百遍，红尘里飘摇。骄阳醉，带风吹，带风吹，阳醉吹。列位走啊，就这种笑都不笑不出来了，一笑就痛。我跟你们讲，真的痛呀！可以先摆着。我现在好饿，真的好饿。多巧！谢谢您嘞，你不应该让我少跳舞少说话吗？就坐着就好了嘛。你们知道吧，我这个智齿巨难拔，就跟正常的智齿不一样。因为我那个本来就长歪了，然后离我的那个
这里不是有个就是比豆特别近吗？是叫什么豆，就是有个三个豆豆离得特别近，有很多医生都不愿意给我拔，就是太难拔了。我不知道是他们技术太垃圾了，还是我的智齿真的有那么大问题。然后我去那个人民医院，人民医院一个男医生跟我说，昨天拔的，我刚拔的，中午去拔的。人民医院一个医生说要拔2个小时，我吓得我当场就跑了，然后我就去诊所，然后有两家诊所都不愿意给我拔，然后今天又去找了一家诊所，那个医生我看他很有信心的样子，他说这个一会儿就好了，很快，实在难受的受不了了，我就给他拔了，拔了1个小时。这么难拔的吗？把锤子敲掉，有的不愿意做上下分的，有的，对，是的，而且我这个在上面，其实相对来讲上面的应该好拔一点，但是我这个上面离神经太近了，反正就是离那个太近了。然后它有几个牙龈是，就是正常的是一个，但是我的好像是有2个到3个这个样子。一开始去了几家诊所都是这样，他就把那个片子给他看一下，我把片子拿给他了，然后他摇了摇头，又去找另外一个医生，这个另外一个医生也摇了摇头，他说你拿给我们那个主任看一下吧。去了好几家诊所就都是这样的情况，搞得我很害怕。其实拔完了吧，也没，虽然很痛，也没有想象中的那么难拔。我觉得那几家牙科诊所的医生可能技术不太行，见到世面太少了。手还漏风了，有一点点，就是我嘴不能张太大，我觉得他们太张太大了有点痛。这奶奶你过分了，不休息，今天晚上不休息，播会儿再扣一分，本来就没输多少分，你还要我再扣一分。昨天我手术后，说话很痛。想送你们一个白眼。是肿，肯定有点肿啊！你在外面看，外面看就是开了点美颜还好，现实中就是是你们都是肿的，就是关心你嘛。那他不也很痛的嘛？我就。我觉得晚上睡觉的时候应该是最痛的。
通宵吧，那你要我死呀，打出血就完了。需要喝水都难受。现在车也是热好的不是没心情跟你开玩笑。欢迎慈涵，大家可以坐一下热榜座位，我们家今天热榜一个人都没有呢，兄弟们。四方这个咋样，你们是一起来的是吗？
屋里我好像是肿了。待会给你们调开窗户了。有点淑女，可能因为话比较少，所以比较淑女吧。要不多摆几次嘛？怎么？你觉得这样的我很好是吗？可惜长了个嗓子是吧？人家小妹妹这么早死的还不好，我不想多休息这个几天，我想好好上班，我不想多休息，不想休息。这痛，这亲身经历的，我操！那回有就这样跟你们说哈，好不好？我以后就把分贝调低一点，就这样子跟你们说哈。跳个舞吧，实在没时间。那我以后就这样说话吗？
跳舞吧。Thank you.
想说话呀，牙痛。那哭了。嗯，大家，你喜欢直播的话，可以点点关注。吃饭了吗？喝汤了。在工作不？白了脸并不会小，并不是因为白了脸会小我就白的，我是牙痛。你说的就知道吧？有时候吃点辣的，牙龈会肿。哎，我好像还把假牙带过来。拔掉的牙齿拿回来了，你们要看吗？上面还粘着肉，算了，不给你们看了。老公粉，你说要有老公粉，我就送给老公粉了呀。好痛苦的，是的呀。我平时不淑女嘛，我平时很暴躁嘛，肉话说的，肉话说的。Thank you.
平时比较嗨，其实我私下就是这样子的。手上的不是痣，是我今天用的眼线笔，试一下眼线笔有没有水化的。跟着演吗？不喜欢吗？不喜欢这么安静的我吗？啊，这麻药劲过的是真的难受呀。就得一直吞口水，而且他不能吐，要吞下去，然后一直这旁边一直在流血，就是一下流一点点的那种，一嘴的血腥味。棉花砸出来了。我这里面有没有东西啊？好像没有东西。
堵着他，我也想。主播别多呗，主播冻死了，主播不想要这边脸了。这麻药进过了，真的是越来越痛。把牙神经挑了，这不是牙拔牙不拔牙，这不是牙不牙神经，是你这里有个牙，就是怎么跟你说呢，这是个牙齿，这是牙龈，得包住它，对不对？我们要首先呢要把这个肉它给它割开，割开然后看这个牙齿给它拿出来，然后啥也没有，我不吃。保留个会觉得支持吗？是的。
Thank you.
那头，你说话很温柔，像一颗石头，坚定地镇住我心头波涛，我想泪流，原来爱没有遗弃我。等待开奖和歌曲选择之夜，
嘴臭，脸肿了。感觉汗上还有点痒。智齿是啥？就是牙齿最后面的一个牙齿。为什么好了？因为它退呀。刘强哥哥长太鱼了，直播间早就没有刘强哥哥了。伤口那里还有点痒，好可怜，好快闭！我刚刚在楼下买了旺旺。但是它化了，我在药店没有买到冰袋。这里痛，感觉是那个麻醉针插得太深了。
我要去睡觉，我要去睡个觉。
长的回忆，全部都小心的收集。我总是偷偷的哭泣，想着鸟失了归期。但愿我相信的爱情，结局紧握在我手心。时光匆匆，却没有遗失过去。希望我们有光明的未来，还有能够装下星空的期待。可现实为何让我感到如此懈怠？总怀念上一世我们无视落叶和人海，是你让我勇敢，不再像个尘埃。是你常帮我照料，装着梦的盆栽。每一天我们都是如此愉快，一直到天色渐晚，看着落日无奈离开。我知道你爱既有爱，是甚至爱腐败。我知道你怕草丛，还有夜晚的妖怪。我希望你有一点心不在焉的状态，看起来像个回到七岁时候的小孩。该如何收回这份感情，向你告白？喜欢却又不敢爱，直到整个宇宙在为我焦虑，是慌张之中醒来，就像是黑暗过后黎明时代。我们之间的回忆，全部都小心的收集。我总是偷偷的哭泣，想着鸟失了归期。但愿我相信的爱情，结局紧握在我手心。时光匆匆，却没有遗失过去。学校答应接受我的爱，那一刻我的世界有了色彩。这一生无法忘记关于橙红色的你，像一份礼物悄然呈现在我的境遇。我们从清晨起玩一整天游戏，到夜晚一起看我最爱的剧。能够拥有这些一则故事命运，我已经不再期待其他的东西。我们也经常争执，互相不接电话，在同一房间中互叫妈妈。
到这时候我都会哭泣，为何一切变得如此无法回到过去，但我仍可以感谢你给过我爱情，每一场风景都是我们爱的证明，就算如今天各一方，注定余生不停留，独自收集两个人之间的回忆，只是每当到这时候我都会哭泣，为何一切变得如此无法回到过去，但我仍可以感谢你给过我爱情，每一场风景都是我们爱的证明，就算如今天各一方，把回忆拼凑给你，不算很痛，很痛很痛，哎，我的斗地主不知道去哪儿，在这里哭哭游戏。直播，
不叫，叫地主。不加倍。不加倍。不加倍。飞机。挂。飞机。要不起。pass。三带一。过。不要。我只有两张牌了，注意哦。二 ，pass， 王炸。叫地主。不抢。抢地主，抢地主。不加倍。加倍，加倍。对七，对勾，对二，炸弹，炸弹，过，要不起，六，要不起。十，不要，炸弹，挂，炸弹，不要 ，pass， 三带一，炸弹，炸弹。过 ，pass。K。不要二。我就两张牌了，小心点儿。过 ，pass。对七。名牌。叫地主，我抢，不抢，抢地主，不加倍，不加倍，不加倍，三带一对儿，三带一对，把鸡吃很痛，要做好心理准备，三带一对儿，三带一对儿，炸弹。挂。
pass。Please。炸弹。不要。过。三带一。叫地主。不抢。
加倍。不加倍。不加倍。队伍，对 K， 对二，炸弹，不要，不要，四打二。三个不要，勾尖过，我就一张牌了，要不起七。小心点儿，我就一张牌了。小狼，八九，小狼，不要，三个五，三个三个圈儿。三个尖 pop， 对 K pass， 我就两张牌了，小心点儿，我就一张牌了。对 K， 要不起，三个五，三个尖，不要，八二，过，我就两张牌了，小心点儿，不要，我就一张牌了，过，九。小王，不要 K， 不要，三个五，三个勾，三个圈，三个尖，
次，要不起我就两张牌了，小心点儿。我就一张牌了，不，我就两张牌了，小心点儿。我就一张牌了。心点儿，不要，我就一张牌了。过三，接二 ，pass， 三带一对儿，要不起三。小王 pass， 三带一，对四对 K， 对尖 pass， 八。三带一，过小王 ，pass， 三带一。尖过，八二，我就一张牌了。九二过，三个五。三个圈，三个尖，八九，二小王，要不起一张牌了，要不起三。怎么打嘛？你们说这怎么打？八九，嘿，二，要不起三个五，三个勾，三个圈，三个尖，要不起，嘿，小王，要不起，我就一张牌了 ，pass， 三。当 K 吗 ？K， 二，不要，三带一。三带一，三带一，三带一，不要。怎么打还是K？ 我就两张牌了，不要，小心点儿。对 K，
三代一也是出，我试过了。三代一。对 K， 不要。我就一张牌了，要不起。我就两张牌了，小心点。我就一张牌了，小王。怎么打都是数，你告诉我第一张打什么？二，小王，要不起 K， 尖二，要不起三带一，三带一，我就一张牌了，要不起 K。先打九也是输，九二先打九也是输，不要，三个五，三个勾，三个圈，三个尖，我就一张要不起，对四对 K， 不要，三个五，三个勾，三个圈，三个尖，过。八九。我就两张牌了，小心点儿。我就一张牌了，三。我知道怎么打。对四，对 K。要不起，三个五，三个勾，三个圈，三个尖 pass。小王 pass， 我就两张牌了，小心点儿。九，我就一张牌了，对不起，还是九。你们说的简单，你们来打。三个圈，三个尖，二，小王，要不起，三 ，K， 不要。我就两张牌，我就两张牌，小心点，小心点，对 K。
带一对儿，我要带一对儿，我就两张牌了，不要，小心点儿，我就两张牌了，我就小心点儿牌了，还是输呀，怎么打都是输。这是残局，没有你们想象中的那么好打。牙齿痛，气得我牙齿痛。残局怎么动？没有你们想象中那么好打。你们就嘴上说说，肯定可以过。来，你来。好吧，这叫残局。就是那种很多人都过不去的。微信小程序，啊，没有豆豆了，有没有好哥哥来扫一下的，充个3块钱，没有豆豆。现在你们让我怎么打，我就怎么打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我自己扫，你们好像看不到二维码。你们告诉我怎么打，你们说，不是微信小程序的时候告诉我怎么打，我第一张打什么，我按着你们来打，我看你们行不行。这个提示10个赞，每张提示看。最终出手9 pass 3个5，过吗？3个5过是吗？3个5不打是吗？过是吧？聪明的人呢？聪明的人呢？哇，对 K， 对 K 我打什么？对 K 我打什么？还过啊？3我打什么？打2我已经没了呀，兄弟，带点脑子吧，你们这些大兄弟。打什么都输的牌啊！
三带一。又没钱了。18块钱，晚上不吃饭了，就跟这个干上了。好，又充了18块钱，今天一天都没收到18块钱。三个圈儿，点错了，对不起。92，要不起。5，对 K， 对天，要不起。三个圈儿 ，pass 对 K， 对尖，要不起。对四，对 K。我就两张牌了，小心点，小心点，我就一张牌了，我就一张牌了。八，比你们靠谱吧？是不是比你们靠谱？啊？你看看你们跟我说一晚上这样打那样打，啊？这样打那样打。也不值得呀，哎，我就是有钻，哎，我就是有钱，我就是要买啊！你看看你们，这么简单，你们跟我说这样的啊，还得这样打那样打，这样打那样打的，啊，还不如我自己花18块钱买钻，傻子，你们这群傻子，牙疼，啊西。哎，你们都太垃圾了。哎，没意思，再来一罐啊。这怎么打？那对面有个王炸怎么打呀？三个圈儿，不要对九，要不起三四五八 K 二王炸 pass， 我就两张牌了，小心点，我就一张牌了。
三带一 pass， 五二王炸，要起七勾 K， 不要，我就两张牌，要不行，小心点儿。不带吧，太难了，太难了，越玩牙牙疼，越玩我越气，越玩牙牙疼。
люблю. На этой голове много мыслей у меня, что если тебе не даю, я не даю то, что хочешь от меня. В мире только полость и грусть. Тебе важны мои деньги, бери мои деньги. Я тебя не люблю. Уходи от меня, не возвращайся сюда. Возвращайся сюда.为什么常人这么觉得？因为你聪明呗，你最聪明，他好了一排，那你牛逼呗，那你厉害呗，对吧？那你厉害呗。还不一样，我打的是残局啊，你打个残局吃死呀！气死了，Baby, you're just harder to see this.
the chance to say your last goodbye. I gotta move on, but it hurts to try. How do I love? How do I love again? How do I trust? How do I trust again? I stay up all night, tell myself I'm trust, how do I trust again? I stay up all night, tell myself I'm alright. Baby, you're just harder to see than most. I put the record on, wait till I hear our song. Every night I'm dancing with your世间什么最美丽？爱情绝对是个奇迹。我明白会有一颗心在远方等我靠近。哦，我要找到你，不管南北东西，直觉会给我指引。若是爱上你，别问什么原因，第一眼就能够认出你。我要找到你，喊出你的名字，打开幸福的盒子。让我找到你，就从那一刻起，一开始一路走一辈子。有些人爱爱到忘了心，结果落得一败涂地。有些人永远在憧憬，却只差一步距离。问世间什么最美丽？爱情绝对是个奇迹。我明白会有一颗心在远方等我靠近。哦，我要找到你，不管南北东西，直觉会给我指引。若是爱上你，别问什么原因，第一眼就能够认出你。我要找到你，喊出你的名字，打开幸福的盒子。让我找到你，就从那一刻起，一开始一路走一辈子。哦，我要找到你，不管南北东西，直觉会给我指引。若是爱上你，别问什么原因，第一眼就能够认出你。我要找到你，喊出你的名字，打开幸福的盒子。让我找到你，就从那一刻起，一开始一路走一辈子，一开始一路走一辈子，一开始一路走一辈子。Thank you.
笑得多虚伪，才能够融入这世界每个人的比较低的这种，比较低的一个框子的眼线。Hello， 大家晚上怎么样？哎呦，你这个麦克风呢？今天真水管吧，承认你说。这吧，我传这个袋子吧。行，OK。谢中型的66，谢中型的猫熊家，谢谢。欢迎夜明宵。亲爱的钻戒，恭喜身材升到14级牌子。Hash。欢迎17的小短腿。哎，东旭是不是专门收号的呀？还是背包？还是只是收号？感觉我的口红和那个袋子好配呀、啊，专门收号吗？不背包吗？欢迎万劫不复，关键收的这号能卖出去吗？他说的这号能卖出去吗？谢荧光棒，谢谢。欢迎台风天，你出了100，出了100啥？幸福券吗？还是那个什么？飞碟，校服怎么了？4张星空卡。亚洲榜有什么福利？出了吗？100块红包。很多很多福利。哦，你出了100块红包啊？哦，哦，他们弹幕抽奖的嘛。又一个紫色牌子了，对，今天副总喜提纸牌，能不能把那牌子带上，让我看看。欢迎小超人团，随礼的就能抽，随礼的就能抽卷啊！我懂了。
苦楚啊。欢迎石宇，抽到啥了？啊，就抽到红包。欢迎梦中的声音啊！这一分居然还没涨，没涨回来。那天被扣了一分，我知道一百块红包，这一分还没涨回来。那天扣的那个一百块红包，最大的好像520，还可以这个样子吗？随机的嘛，他们那个是随机红包嘛，所以红包可以放这么多嘛。欢迎小晴天，一个箱子里啊，一个箱子里出球啊，哦，可以可以可以。哎，准备了什么节目之类的呢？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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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以为他一直在打那个啥呢，我以为他一直在打多人呢。谢谢荧光棒，谢谢。嗨，清末，我们有没有猛男推个塔？都在抽奖回血。你刚进去就给你抽了100，那还好，还好，还好。谢谢荧光棒，谢谢。大家记得可以把牌子续续。还有吃这条的，我们替代也上倍三了。谢谢我副总的28张星空卡，感谢我副总的28张星空卡。没推上，没推上吗？谢我副总的28张星空卡，感谢我副总，谢我副总的28张星空卡。谁在顶一手呀？兄弟们顶一手啊！谁在顶一手啊？哦，有，好像有延迟，好像有延迟。欢迎无常公主，又多了一个紫牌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然后有现在有6个紫牌，然后有3个来了。欢迎小明爱读书，欢迎雨熙，感谢我副总的星空卡，谢我副总的28张星空卡。欢迎南城小哥哥，腹肌好疼啊。那你试一下。昨天冒险家，昨天练腹肌练狠了，我今天腹肌好疼。但我暂时是来的人里面粉丝牌最高的，对对对。啊，这个名字我笑死了，尊房透过的卖皮女。你这个名字是认真的吗，兄弟？欢迎徐凤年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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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欢迎7465，欢迎大家，我们休息吧，小姐姐。好香！你为什么要悄悄说话呢？因为我拔牙齿了。哦，你拔牙了？你拔智齿的吗？今天刚拔的呀？那你还直播呀？嗯，准备播一会儿吧，播会儿就下了。好吧，拔完。不疼吗？麻药没散吗？这麻药散了不是很疼吗？疼，这用力说话会很疼。好吧，明天又肿了。我前段时间我也刚拔完。嗯。人群中最靓的宅，人群中最靓的宅。啊，脸上好白呀，这个光真的好亮啊。
噔噔噔噔噔噔。哎，我上次我拔牙之前好像也碰到一个小姐姐，她也是刚拔完牙，然后在直播，然后我就好奇问他们：“你们拔牙都不疼的吗？真的，你们拔牙都不疼的吗？”超疼。然后还都在直播，可太狠了。谁都需要拔智齿吗？就有的人要拔，有的人不要拔。嗯。欢迎 carry 不到的痛。欢迎知乎主播，欢迎大家。对，如果智齿影响到你了，就要拔。嗯，每个人情况不一样，别人拔的比较顺利，小月也比你顺利，小月比我顺利多了，她拔了不到一个礼拜就开始吃火锅了，我拔了一个礼拜痛得要死。你应该也是没长出来在牙龈里面吧？对，我是横着长的，还是横着长，你也是横着长的吗？嗯，哇，那你居然没肿啊！我第二天我脸都方了，你知道吗？没有，我是电脑开了点美颜，看着不怎么肿，其实现实中就是这边肿了。好吧，没理你，谁没理你？哒哒哒哒哒，我就说了，你就说了他红包。谁呀？拔完牙第一天看着还行，我刚拔完的时候我还在医院拍了张照片，捏了张照片觉得还没肿，觉得还好，然后等到晚上八点钟的时候开始疼，第二天脸就方了，第三天脸更方了，我操，巨痛，真的。而且影响是会很有事的。嗯，但是小月拔了就没什么。惩罚什么？哦，塑料袋。嗯，两周年的那个老娘们儿。两周年那个老娘可好吧，笑死。那我走了，小姐姐。嗯，拜拜。好问题。嗯，没有问题是最好的。给你们看一下我牙齿长什么样子。我的牙齿可牛逼了，牛逼得很呢。牛逼吧，哎，全部都是歪的，哎，就是很牛逼。对，今天刚拍的，拔之前拍的。这下面这个已经拔掉了，之前拔的，然后这个它是抵着了我的牙了，痛，然后冒出来一点点头，那个头还烂掉了，因为刷牙刷不到那里，所以很痛。这两个以后也要拔，好恐怖。
将我的心贯穿，有一半有一半爬出来一半，让我能保持同感。请求你一次又一次，分寸的试探，我一遍又一遍在配合你出演我初衷的情愿。好像上面我在这里，是干嘛？最开始就是那个智齿影响到我了，所以你要给它拔掉。想听的歌可以在公屏上输入一下，我已经遗失了我以前的歌单了。我觉得奥克长得好好看啊，言不由衷，好难唱啊这首歌。那个歌我稍微缓一缓再唱。你看奥克长得真的很漂亮，好刻在我心里的名字可以，就是我有学。你揉点顺利，清风徐来。周婷，你不要在我手机上点歌好不好？看到微信，我以为是我有搞错什么操作，结果你在那点歌。必不可能差你点的歌，死心玩热情。你刚说唱什么？哦，刻在我心里的名字。找到歌名，我找到歌词。谢谢大家的办卡。恭喜随风第九宴卑微小城，是 ACK KKKKL。 刚刚在唱什么？刻在我心里。体面。刻在我心里的名字，我只有在 KTV 唱过，所以不知道唱的好不好。
今天是第一次用这种电容麦来唱这首歌。KTV 感觉还行，不知道听的这种就是收音太好的麦克风什么的。我要升调。嘎巴西又唱了。我升两个调先，升一个全音先试一下，高了就降好了。啊，我哥唱歌好好听啊。闪过的影，也无法抽离，而已这寸美刻骨铭心，只有我自己，好不容易交出真心的勇气，你沉默的回忆是善意，刻在我心底的名字，忘记了时间这回事，既然决定爱上一次就一辈子，跟世界对峙，觉得连呼吸都是奢侈，如果有下次我会再爱一次，刻在我心底的名字，你藏在尘封的位置，要不是这样我怎么过一辈子，住在霓虹的城市，握着飞向天堂的地址，你可以翱翔，可是我只能停止。来自卢广仲的《刻在我心底的名字》。